有只节目，你都一定要发掘，就是三鲜。三鲜呢是徐云志赖先生的台北新长篇，也是你留给了后辈的版本。是的，三鲜大家晓得，被称为三蜀之王，其中唐伯虎点秋香这个情节虽然是虚构的，但是这个艺术深邃应该讲是相当的，成为经典的书目。首饰三鲜的名家啥子都。徐兰夫子门下随有四定是一真量，随是我们苏州平台头有佛山三鲜的首人。对个，我一讲的呢，随是王英兰氏，伊呢先成为徐兰夫子的女学生子，是吧？那么后来呢，也因为三鲜结缘，成为之徐兰夫子的儿媳，后来呢，也成为之平台学堂的院长。对。王英院长为此让三鲜得到毕节汉的授人，你花费之大量的心血。那么可以讲，是一个商人王继忠、班翁，这个一代惊动玉女，甚至于在你退休过后，你为了让个神风达至小英这代三夫妻合作三鲜。嗯，如今啊，应该讲这代三上当成为自己苏州平台头青年艺友当中的佼佼者。嗯，那么今天呢，就请大家来听一听与王英、王继忠、班翁四大三哥当合作的三鲜戏码一折。唐伯虎开心啊，在那边浪向一立，西安要归在过家埠，当我去做下头，今朝我开天家祭云之恩。让我给中一个今朝也做亲个不敢不去守我的哎哟那的我也是开心得不得了杀气嘛红欧呀相夫的像红欧相要他他欢喜欧就当你女子用上杀人告不你是与夫妇穷的了那的我的通通收账当背你到相府里再再难看个大乌拉妹还想搞包额，还要拍分地一组，几十个乌头在黑堂厅上，几个相爷们大家来听，搿点乌头大家侪让看我一样，谁想搞不理想？一个包乌头以为是呵，我付伢子，谁把谁死？但是我又看不见哇，搿么哪里？去找三妹再卡子，弄伢子露出子，让听伢子一年就，我付伢子三百三十，哪样看见呀？一个不我的意外数，我上眼睛出乌上亮，搿两点眼光望中我们的，那当中一个乌的结实嘞，开心啊！俺家妹子都站了那对火兄弟看。对你都妈妈了，你都才是白来的。我的好兄弟们再再也喊，二姐，我终身啊脱不离这呀。
出来，崔相是乌头当中的王，乌王；何儿是铜儿当中的丁，铜丁。乌王么总归配铜丁。现在崔相发出来是奴婢乌王在。十里一个姐姐，心欢喜么似融化。相夫相妻后，天地良心啊！搿十里家家对我不错，守得好。那个心思我也明白的。但是十里呀，我还是崔相了来呀。搿么呢？得崔相成功之下来，我留下来好好家会得报答呢。我今朝不黑呀，哪里黑过来？讲你好，还是讲你不好？讲你好，不来噻。讲得你福临十瓦里，欲心何生？那么呢？还是让我海哥把我头搞来，不管啥的娘人，先得你敷衍敷衍，冰冰辰光，等崔相出来。对，啊，我旁边诸位姐姐，哪一个过来与小弟谁得谁得？谁听好了还玩？叫你上人过去到你台台。哎，高子啊，磕头在。那么有嘛名字？改没有改名字哇？是哇。名字都唔不改。哎，搞来。还改。喂，姐姐，啊是你叫你上人到你来台台呀？是啊。哎呀，你是该到底几岁的人哪里哇？大家过来告白你们，你也太多哎。哦哟。但是对，该不能怪你。你不晓得你叫啥名字，那么啥个？嗯，你看你身上着啥衣裳，啥个颜色？你欢喜啥人？你是黑白？哎，个大唔啥？好，既然如此，那吧，这一位穿灰色衣服的姐姐，请你过来，谁的谁的？哎呀呀，啥人？哎呀，啥人？这个灰色的家？哎呀，我呀，我这灰色的。哎呀，那是哪一家？你这个灰色干啥？哎，你看看青少年，几十万？哎，我再拿起来就这个费事。你看看呢？这个是有色，有色呀！不要也死他个嘞！本来我起来就这个费事万，三十五多万也换衣裳了，打扮了，俺们我自己有色衣裳，哎呀，我
手指骨也很快就要接上。难道中这飞色衣裳的丫头是恶心啊？得得高子，不像。哎呦，啥人？啥人家？哪里一个这个飞色家？喏，哎呀，妹子啊，你这个飞色哎，你这飞色哎，你倒是得有眼光的呐。得瓜死了，哎呦，啥个得瓜叫？啥个得瓜？你宋军人讲闲话嘛，只有得瓜瓜。哎呦，宋军人讲闲话得瓜噶。哎呦，你得分八得嘞。不是来的嘞，八得嘞。得瓜得瓜，谁是男主啊？男是今在外高头真个改改，现在我欢喜飞色嘛，男自家只得飞色衣裳。哟，嘿，我那啥个讲个叫？哎，少去自家找嘞。我面孔上的憋住哎，是的，要憋住面孔过去啊！憋住面不认识个，要自个说憋住个，哎，三弟娘憋住面孔过去。写不着哎，搿我的过来，毛正想要边浪向一粒，我来了袋里一颗木，嚯，搿个我的憋住，我有眼光，带我忙忙，哦，哎，你好，啊，姐姐。小弟与你了，那哪里为你在？请问姐姐叫什么名字？老娃，老姐是西。哦，是西姐姐。哎，啊，姐姐啊，今年几岁了？老今年十八岁。哦，请问姐姐，你家住哪里呀？老妈是来。所以我等你同乡的呀。哦，你写的那是同乡啊，写的脸。是个大花子，说出来道高头写的呀。那哪里呢？那是嘞，后泉山隔壁的油面馆。啊！把那个大兴和万万把说出人来，怪不得刚刚是个嘀嘀呱呱的，哎，我听上去硬爷爷的。后泉山么神啊，油面馆么神里向，不单是一大气了还是？啊，姐姐，哎，我看姐姐呀，青丝发，秋得寒，美儿玉哈，一儿玉切，俊颜别，相看应得，双儿不折，身在玉哈，足儿玉线，绝妙，绝妙哦！哎呀呀，是跟侬谁家孩子啦？哎，是孩娃。成功者，这讲得还是要成功啊！哦哟，搿是勿来的。我不打那个成功，只打吹响的，勿成功的。我为之吹响了来的呀！哎呀，姐姐啊，进来，先帝为呀不开。哦，对的，做夫妻是要看得清爽点的呀。嗯嗯。啊，你看孩子，看孩子。对了，姐姐呀，点转身来。啊。啊。姐姐呀，为个点转身去。晓得在。这一点真是难，哎，你进口不动气。嗯，哎呀，对你忙忙么舌头漂亮，身材杀气啊。可是不来个，今在穿牙白搓头噻。啊，姐姐啊，请地，请地。哎呀，那进我嘴子啊？我可是不来个，我今在背也搞不来个。背也搞不我敢安装啊。啊，姐姐。嗯。我看这些壮壮的人生的哈，小啊，你背心太干。哦哟，别紧的，别紧的，我听听说哈的。哎，哎，你看你，你说听听啥弄子出来的？代理妈妈背呀，刚帮我可是不来噻。要代理妈妈是谁呀？今朝总归要讲的呢，客气吃了我家要试试看。啊，姐姐，哎，我看姐姐呀，喏。Happy
个看得见的，看得见嘛又是勉强的呀。这个屋头没看下去，不晓得旁边一个屋头服服帖帖。大叔现在也哈，看见妹子把那我害得去是开心噶，还吃你个细嘴子。现在辰光看见我讲的妹子十个难看啊，我难得结棍了你吧？那么哈，拜拜谁？但是我现在干了鱼头，让我割过去。娘开的，娘开的，娘开的，说说说说说娘。凶啥个娘开的娘开的，上去哦！搿单水泡头，对我妈妈，哼，你也没非要害我，你今朝害上我们戳戳那个眉头，可打把火戳眉头。分散了浪冰辰光呀，现在又看勿到我头，嘎发嘎发了浪嘎出来，那么没哈，谁是那吧？啊，亲啊，旁边这位穿没落衣服的姐姐，过来睡的睡的。哎呀，阿江，哪里有啊？亲娘，我们哪家？哪里来呀？今天是恭喜你的，恭喜你啥叫恭喜啊？哎呦，你成功之外，成功嘛哪叫成功？你到了西岐佛山，成功了成功，今朝告不你的门子是看我门子中高上，可总说个闲话呢。你成功之不拿，你在下他被细嘴吃吃着呀？吃啥个细嘴？也没吃开点嘴。哎呦，啥子气哦？你把你东西。我的过不来，马正想要旁边一立，我来了，最最要紧苦苦的背心阿狗，一看背心不改，对我妈妈，这个我的没还改，要紧大哥来，啊，姐姐，小的风也凉，不懂改，耶，小的才是有力量呀，有力不力也没吃了中央之力。你当我原理子还在那回里吧？那屁得你爹哈！哎呦，也是这个当我死前怕用上啊！那是俺凶了家。啊，请问姐姐，你叫什么花名？叫春梅。啊，还不叫红梅啊，不叫绿梅，还不叫菜梅。你太子我们丹梅。哎呦，双人牌坊里的是丹梅啊，死了后这样一张。啊，姐姐啊，嗯，今年几岁了啊？十几岁，哪来哪来哪来？哎呀，我是在问问的呀。我那是干什么的问哪家？啊，姐姐，我看你的礼貌儿生得很好。你看我背心阿哥。哎呦，结棍啊！背心一丝儿都不改。啊，背心不改。哎哎。搿么我倒蛮生气的，还是个夸大你是狗三军。你觉着我爷娘妹还没告不难得你成功？这一样成功噻，得你成功之吹响也不成功的呀。我妹妹讲。啊，姐姐，那哈。小弟为爷付款。我得爷付款账。没还没看地上家，阿青姐姐呀，点出声来，吃饭着呢。哼，伊拉姐姐只有点出声去。哎呦，来气真的啦！姐姐呀，我看姐姐壮壮的，生得好。背心阿哥啦，背心一丝儿不干。哪家？小
五阿秀，姐姐啊，你立下救国太纲。救国纲啥意思哈？我们连带都是干过哈，啊，我救国干。是啊，救国干么哪家？耶，救国生来个，杀父不用的，东方花烛夜，我命却难办。要么那个杀妻的。哦哟，啊，我个救国干。是啊。救国干么哪家？你的救国身比钢刀身份。啊，是我救国比钢刀还要快。哎呦，可是不得了，这位。小姐，这些都五万零，啥叫呢？在你这样说起来是，我做你相府里向读书房里还中人高点子哎，什么意思啊？才才得的嘛，这位。哦。才去尿屎来，再去尿又来，接得还我困了坐台板浪向，哪块尿得啷个面孔上吱个吱个咔咔喊了喂。哟，这都吃奶不行啊？对症下药嘛嘛嘛了，先生，俺们是啥？还有啥帮帮忙吗？我来了想你妈特个文字我就要呼吸呢上去呼吸呢嘛因为我们两个多头女子多得神识不足始终你来自至于该得你都提前个时代位置那我也弄了那神识嘛也不可告诉不呢哎这个一早走到的来人让你不喊罪根本我来了我现在里的来人给他去吃了老的那一代人光帮帮你忙着不如不来着崔丫头，外不与我滚下去！哎，师弟，哼，真叫逍遥归宅，不如今朝我爷龙江呢。哎，阿家妹子多啊！哎，妹子啊！哎呀，都哪个娘开的呀？小姐姐，今日从阿家面孔上肚子里不得哪里出呀？当心杀他你多了八个！什么三个？呵呵。当不好改改，个个不中意，怪个不欢喜。不来的，就说平门背的呀，有点动了了，不服贴着。哎哎哎，媳妇狗，享福了。是哇，是的去。上面你自个定了规矩呀、啊？想要自个喊出那个规矩。东儿三年服狗，本就个高职务。对了。我们兄弟来这半年不满了，分到半年了，还服务的不离改一个，这个哪来噻呢？算啥名堂？算啥名堂？这个是我。哎呀，你来这几年？我哇，三年在，不告诉不？不哇。哪位不叫？哎呀，三年前推班人家两日天早，想要俺班车队哇，请我吃顿啥我呀？那么哈，吃啥我前头给的日家全部作废。哎呀呀，一吃啥我一气，再搞三年的嘞。这，哎呦。哪个？你三年不得。哎，哈哈，你来自己你的呀。我第二任。但你差不多，三年分满一点点，打他不要我，就是不告我，重新来。今年第二任还没告知过那里嘞。哎呀，我看，你看，你往哪里？翁兄啊，啥子啊？我奶，我翁兄妈呀，奶奶呐。尊重你大爷，称你上兄啊。哎呀，我翁兄个，我老汉的。哎，你来几年人？我来自虎年人。几年啊？我来自，哎呦呦呦呦，我舌头刷奔起来，八年也是了，八年，啊，八年，哎呀，你们哪弄啊？二七了呀，俺们不搞不呀，你晓得呀？啊，才是难兄难弟了你。是哇，哎呦，我龙啊，哎呦，进来身家海底了呀。你未来的，哎呀，我不是做孽。来自几年的啦？吃力的嘞！来自三年也不告知我。哦，做孽，但是我劝你啊，告知不翻他。说了。那种头面身牌还啥个人呢？不来。没人告知跟不上了。我那个小区在出客了。啥人？一个你没太子告知我嘛，养子个儿子嘛。可以你要闭嘴啊！我爷娘们就干得这个了。哎，我是不错的呀。等多些，今在祷告才有告知。哪有告知？今在你来接个头七不想想？没喊我上头七啊！接个太高知不头七？这身胖了，太高不头七。想要破我这个规矩，嗯，上高七，哎，你祷告才有告知不？阿莲，阿莲家，是不？哎，带你下去要吃三五家，几拍四万。位置告诉不自拍是位置告诉没哈祷告哥哥进这好了先要了上帝不告诉不个第五年就先要客队呀先要上帝不告诉不个第五年就先要客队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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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我你你样样可能啊。下月了上头，不告知我几五年了下头，不告知我几五年了下头，今下月上头磕头，可难。我你是磕难是指出来的呀？我来了店里头一口没，奇怪，哪来这个的同仁上去？你们到来何事？各位兵人呀，您都还要告知我？哎，是个谁要告知我这样？妹妹，你还要告知我来？想要，我不是昨年来自十年在，再不太告知我，看到就不来是咋子了？我不是蛮天然的啦，是女人我总归一个。好了。大辣妹呀，大辣妹！哎呦，大辣妹跑得来，飞飞飞！大辣妹娘飞，我是是你们谁呀？我们中国一个，我来了一天嘛。哎呀，今仔是我错的，因为一个规矩是我下出来的，一同儿三人不错子，别个上一个乌队做高子，而且的三人不几年，我中国被错队一等上我，啊，日本都太高，做啥用呀？今仔来这个地同儿，哎呀，不离多。这不可以啊，给我出去啊，我可不来。规矩万岁，我是在我手上，我自个破坏的规矩。那么本都告知，还有几个人，一口门，七个，李我二八个，今在比谁都结婚。今在结婚，开年过些辰光，革命啊啊，革命啊啊，不比我相夫比要人道就话对了，副本都。哪有办法？有呀，现在里头才发十字个呀，嘿嘿嘿，内三多，你们都要去一趟。嗯，是的。哎，对个，这位我爱娃爱胸中玉玉，故我开天高几许之恩，命他继修一个当为神亲，你们都要去吧，这倒容易，我这里有一个上礼，所以人对了下礼。通通有几万，那么些日子哇！你人心都不讲究哎！我不是日官，那都要我个哪位都定时搭对呢？想到这点少，我弄啊哪办呢？今这么大高人有高子不？对对子来，我不来了。办了我是浪，没为个？哎呦，必当！哪必当？你高点上到俺听说，今日上上礼拜。哎，对个。各个便当的呀。一个上里七个字，嗯，哦，你单位里七个字，嗯，你给他几个人？七个，七个人嘛，一个人想一个字，总不想得出个对吗？比到的，一个字想不出，一个字总来噻，七对七，对，搿来叫对七上七。把那里出来，要不死伤人啊！是。哎，谁家？搿么哪说法呢？奈何侬比我想，哎呀，身体比我白。我没吃力的嘞，讲闲话不来。我听听也吃力。你记得想要讲？哪啥？是请想要上上礼啊？一个啥个派的？一个叫南阳派的。哦，南阳派的。那么想要十字上礼嘛？那是永香。那么该个啥个讲究呢？我叫南阳派的。啊啊啊！哎，那个那个。哎，你那谁写的个？哎呀，我不拿。等了外头三弟的，要不嘛？听见想要到我兄弟俩高头，你是啊，对对。我通通在听嘞，听到你胡胡的，就在祷告与告知啊。清香要上上礼啊。嗯。哦哟，两万，清香要上上礼，可见到巨大地上不吃不吃让商量。本来嘛，我今在个上礼便当的，现等都不说是个，喏。你都哪样嘛？我今在个上里也哪地在？我来来带点香药呀，南京啊别动得呀！我不去上里，你告地内都好上。用心啊！嗯，说对哪样话？我用心了。其实我来那个上里结婚哈，你告地内都好上。你可不是四个问题个。女士比帮一个女相互斗姑娘老弟里想各自的斗上我斗好上我是上的一笔如果带斗上我叫你够地内斗好上你都在弄错这个人
婆龙啊，那么龙江的，我听都听不懂了呀，不懂啊，啥意思啦？哎呦，我才懂啊！哎，叫你搞不定呢，他好软哟。哎呀，你可低呀！我要好等等了你呀！你狗仔，这就是死狗味哟。哦，谁是死狗？谁是？那么地内呢？地内么死狗了，地板里向。啊，那么到红场呢？到红场么看几个红场，吃崽子最低了，地板里。嗯嗯嗯。死狗口口不说的。哎呀呀！努力斗得死狗当里。哦。两号头产生个人么？啊。当要斗走亲。哦。将其搞不定呢，到红场。这个意思哦，那么你哪带饭呢？你哪带呢？你当官啊？你是七个字，你要带七个，你单位里七个字。那么单位里有规矩，啥规矩啊？里上你是个女人，哎，你也要单位里个女人。你当个，你个么女人？哎呀，你还不？不太难，就不来个，不来。这不是俺们对你全部？不来，不来，不来，不来。你想要再欢喜个女人？想要欢喜啥人？他都讲这个，想要再欢喜嘛？哈哈，哎，对个对个，这也高祖聪明的嘞，你快告诉我哪里的嘛？哎，那么地内地内得上呢？地内